大家好，小哥们。昨天到我姨家里摘了一点刀豆回来，我们今天给它腌制一下，给它弄酸了吃，要好吃一点。新鲜的我不太喜欢吃。这个在我们这里方言叫刀疤头，这个名字很霸气吧？我还蛮喜欢吃这种的，但是必须要腌酸了吃，我就喜欢吃。洗好了，给它沥干一下水，把水沥干就可以了。现在给它切一下，切好了，我们倒点盐给它腌制一下。腌制东西需要多倒一点盐。再加点米酒。搅拌均匀。这个盆小了一点点，不好拌。还是准备一个罐子，把它灌进来。你们有没有吃过这个？很好吃的。刚刚好啊，刚好一罐，不多不少的。这个放个三五天就可以吃了。腌制好以后用来炒肉啊，或者是直接这样炒都很下饭的。好了，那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喜欢的帮忙转发转发。那我们下期再见。